自由女神所在地。今天天气不好，好像随时都要下雨，实际上已经下雨了。其实这几天呢，其实在早几天我已经跟大家做在点点今天是的点点中国的这个节目里面我已经讲到了很多中国的年轻学子在未来几天将会决定他们一生的命运，那就是中国的高考。但是对于贵州的一些年轻学子来讲，可能他们人员呢失去了机会，因为有一个病态的司机突然之间完全有意的把一辆巴士开到了水库里面，然后呢有几十人20多人死亡，其中至少有5名是考生。这个司机是什么病态呢？有很多传说。在贵州有人说他是一个退伍军人，因为拆迁的问题引起这个他的愤怒，心怀不满。也有人说了他的女儿在去年高考的时候失败了所以呢他的女儿跳水库自杀。不管怎么样他是因为精神失常然后丧心病狂，然后让这么多人跟着他一起陪丧。这个事情这两天是成为中国大陆大家议论的最多的一个社会事件。但是在昨天有一位年轻的这个少女她的这个丧礼她的追悼会是在非常这个控制的情况之下进行的。什么叫控制？就是呢不能走漏风声。为什么不能走漏风声呢？因为这位年轻的少女是被人杀死的，而且杀死她的人这个男孩也在浦东陆家寨那个一栋大楼里面跳楼自杀。这个事情为什么要在高度的保密情况之下这个进行呢？因为它涉及到当今的习近平的一位亲密的部下。这位亲密的部下就是中央电视台的总台台长，也是中宣部的副部长，也是中共中央候补委员。对于未来来讲，这位这个盛海雄由于他跟习近平的这种亲近关系，由于他掌握了中央电视台这么一个最重要的中国的宣传的这个工具认为他未来被提拔到更高的职位上几乎是指手可得那么这一次新的他是中央候补委员，下一届至少是中央委员，甚至有可能呢会成为政治委员因为习近平现在为了建立自己的团队已经完全打破了以前的权力的规则，所以他想提拔谁就提拔谁，否则的话像李希像这个蔡奇这些人呢怎么可能会成为政治局委员呢？盛海雄是这个浙江湖州吴兴区八里店镇鹿城人。我为什么讲的这么细是因为这个里面有一个特别的典故。盛海雄是谨慎的盛，这个姓比较的稀罕，但是他居然在韩国有一个盛氏家族，而且有50000多人。当然他已经完全是一个韩国人了，但是他们姓呢姓盛。当时他们传说自己的祖上是在中国，但是在什么地方不知道，只知道家乡有5座桥，而且那个名字叫鹿溪，
山的水写个大陆的陆，陆溪，溪水的溪。所以韩国这些啊，这个盛世家族的人呢、啊，他们要勤自己的啊，这个勤耕，勤耕到什么地方？啊，勤耕到甘肃的天水，河南的开封，啊，浙江的衢州，啊，但是一直没有找到，因为有五座桥，这五座桥经过这么多年了，还在不在啊？啊，对吧？而且有一个陆溪这个名字，这个哪里能配得上呢？但是盛海行他一看到这个报道，他马上就说，这就是他的家，这就是他的家乡，因为他就是浙江福州吴兴区八里店镇陆村，恰恰有五座桥，恰恰有一条小溪，曾经也叫陆溪，这样的话就对上来了。因为盛家在这个北宋年间曾经跟欧阳修这个他们是齐名的一代进士，所以可以说是名望之家。到了后来他们还曾经呢判出了一个使节到朝鲜去，但是结果中国发生内乱，所以他就这个使节就没有回家啊，然后就定住在韩国。你好，这么多年下来就有了五万名这个韩国的盛世，那也就是呢盛海行的老乡，或者说呢同一个家族的人。盛海行啊，这个在浙江啊，这个毕业以后啊，他好像是杭州大学还是哪个大学我忘了，还是浙江师范大学，然后他就分到了新华社香港啊，这个浙江分社，在浙江分社呢，一是做这个农村报道工作，但是没有想到碰了来了一个呢，这个省长，后来成为省委书记，否则的话，他也就是一般的新华社记者，慢慢混一下，混成一个局级干部，也就退休了。但是没有想到，这位省长，这位省委书记，不仅是改变了他的命运，也改变了很多人的命运，啊，这就是习近平。所以习近平，啊，这个后来去了上海，盛海行去了上海，习近平后来去了北京，他把盛海行也调到北京，然后再把盛海行安排到了广东，成为广东省常委、宣传部长，然后又成为了中央电视台的这个台长，甚至一度被列为啊中联办的主任的这个接班人选。但是后来习近平考虑到这个中联办的工作非常的艰难，不能让盛海行到香港啊遇到挫折，所以临时找了这样一个跟韩正、跟这个陈锡都是很熟悉的啊，从安徽到青海，从青海到山西，已经退休的、退居二线的这个陆慧宁成为中联办主任，所以呢，盛海行就没有能去这个接中联办主任，也是继续当他的中央电视台的台长。但他在中央电视台的时候，打开账号一看，啊，还有七八百亿人民币，所以他除了跟邢安、跟他的这个中央电视台的职工们建了一个啊，这个建了职工宿舍以外，啊，而且呢还把他们的这个职工的伙食啊大大提高，花五块钱到外面你可能500块钱都吃不到，所以盛海用这种方式啊，得到了中央电视台的一些人对他这么一个慰劳户，而且是这个行外人士啊对他的支持度啊大大的增加。而且盛海行同时在广州啊和上海啊花巨资建立了两个中央电视台的大基地，集中在上海就跟江家，就跟什么孟方之家
完成了这个交易。这个里面的交易出现了什么问题，我们完全不知道。但是呢，使江泽民家啊，这个使这个相关人种陈忠氏呢，得到了巨大的好处。盛海行的女儿和她的男朋友，或者是丈夫，我不知道，可能是男朋友，听说是男朋友，是什么原因激起了这个男友的这个疯狂，居然把盛海行的女儿给杀死，然后觉得自己也是没有未来，所以干脆从这个高楼里面就跳下来。这个对于盛海行家族来讲，那是一个巨大的悲剧，宝贝女儿被人杀害。但是为了怕影响到盛海行的形象，尤其怕担心影响到习近平受到牵连，所以这样一个悲剧在中国媒体上完全被控制了。你在互联网这个检索也好，还是地方和社会媒体也好，都看不到这样的消息。哎呀，但是不管怎么样，这是一个悲剧。另一方面呢，我也讲一讲中印之争中国和印度之争我之前一再强调就是双方没有任何必要在那么一个不毛之地去献出生命去打那么一场仗。但是双方都有一批呢被这个金虫冲昏了头脑的人，也就是呢所谓的民族主义情绪然后发生了这么一场冲突。至少有20几名呢这个印度军人呢死亡，中国的军人到现在为止死伤不明。因为这不奇怪，因为中共从来把军人不是他的人要只是他的工具。但是呢，我觉得呢，中国和印度站在任何一个角度来讲，都没有必要把这个战争给变成一个真实的行为扩大化，没有任何必要。所以尽管双方的民族主义情绪很高，尽管穆迪还跑到前线去了一番，但是呢，中英之间最先达成的这个共识就是呢，在中英边界由原来的比较狭窄的缓冲区扩大为4公里的缓冲区，也就是第一线的军人各自不要进入这个缓冲地带，一线的军人尽量不要接触。因为这些第一线的军人都是18岁、20岁、19岁的这种年龄都是人学会成，还年龄这个产生这个冲突，还年龄丧失这个头脑也这个结果丧失自己的这个生命当然了，现在印度为了摆出一个姿态，也是要强势的来面对这个中共。但是其实那都是做做样子，给印度人自己的老百姓看，就让中共那些社交媒体做做样子给自己的民族情绪的那些人看一样的。好了，这个时段的点点中国就点到这个地方，谢谢大家，再见。有没有看到自由女神呢？看到了吧？有没有看到后面那个点点？看到吗？小点点对面是这个新泽西州。再见。